I've got an internet crush. She's not a celebrity, but she's taken. Still can't help falling in love. Can't take the hint and give up. 苹果派本 I've 人， got an internet crush. Internet crush. Hello， 大家，我们到荷兰了。然后这次我们到荷兰只有2个目的，就是暴吃荷兰当地美食，跟来到米菲的故乡乌特勒兹。然后我现在就已经在到乌特勒兹，我们第一站要去黑马。听说这间是很像荷兰版的 IKEA， 然后我们要去里面吃它的香肠。面包很脆，热狗很 juicy， 但有点酸酸的。这栋是今天要住的地方。今天要住的地方很特别，这是我首次尝试住青年旅馆。我们今天晚上的住宿到了，大家都是这样一格一格的，我们上面还会有一格，感觉好有趣哦。换成白光，感觉比较正常一点。我发现这个下面可以放行李。但这锁起来了。单人间的长这样，一样有上下楼。发现店里的橘猫店长，好可爱哦！来到乌特勒兹最热闹的地方，这里非常漂亮。今天运气超好的，是大晴天。原本看气象预报是阴天。运河里有鹅哎！我们现在接着要来吃荷兰也很有名的素食，叫做 Fable。这家它最有名的是它的可乐饼，然后它的可乐饼就会一格一格装在这个里面。现在大部分可乐饼就有牛肉，所以选了一个起司口味的。里面是满满的起司，很好喝啊。刚还加点了他们的 fresh orange juice， 是有一个机器现榨的，像那样的机器。这间的可乐饼真的很好吃哎，而且原本以为它放在里面一格一格的会冷掉什么的，但其实我们刚拿出来的时候超烫，而且皮超酥脆，超好吃，推荐大家来荷兰一定要吃。荷兰的 Coco， 这里也有奶茶三兄弟，然后它的英文写 Three Guys， 真的不太确定外国人会知道 Three Guys 是谁。第3站我们来吃荷兰非常有名的薯条，它有20几种酱可以选。之前在网络上看到别人拍阿姆斯特丹这家店，然后都排超长，但我们今天在乌特勒兹这家店就是不用排队就可以买到了，赞！很烫，它的薯条超绵密的，是粗薯，然后口感很像地瓜薯条那么扎实，酱很好吃，薯条我还好，整体蛮肥的。这是在米菲博物馆旁边的小店，我们打算吃完早餐，然后去逛米菲博物馆。这间店有英文菜单，我们点了 large breakfast， 来吃吃看。是一个温馨的家庭式的小餐馆。大早餐的饮料有附一个 apple juice， 跟我点 cappuccino，
然后还有附一个很小的巧克力蛋糕。大早餐我们选了司康，然后呢有果酱、优格、水果，还有水煮蛋，还有一个小蛋糕，超级丰盛。这样加饮料的话要19.5欧，这样是全部。我觉得感觉可以2个人点1份。其实，在英国待那么久，我都还没有吃过英国的司康，那我第一次要在荷兰吃，发现他们这里的司康都比台湾的大的很多。我觉得还好，面粉味太重了，还是它本来就应该这样冷冷的，然后也没有脆。水煮蛋，全熟的那种，就是水煮蛋。优格时间。哦，优格真的很好吃，本身优格应该是无糖的，然后配它的这个坚果，口感蛮好，有点甜甜的。阿姆斯特丹的捷运，我们又点了另外一个可乐饼，这样是素食的。没有蔬菜，然后他说是面条，然后吃起来有点咖喱的味道，这个很好吃。我们现在来到阿姆斯特丹的市集。我们在这里点了荷兰很有名的炸鱼、炸虾跟炸鱿鱼，还点了生飞鱼，它非常的臭。炸鱼非常好吃哎，外酥内软。我们现在要来玩脚踏船，然后要踏在荷兰的运河上。Sorry, not this one. I'm just fixing it so no one trips and falls. 出航，出航！我们现在会用这个杆子来控制我们船移动的方向，但它其实没有到很容易控制。我们很幸运，我们遇到大太阳，早上的时候还在暴雨。那我们现在踩船的时候能出太阳。我们原本还在想说，如果下雨的话，踩这个会有多浪费。有船，有船。因为刚刚遇到一个大船，所以我们很紧张，躲在角落上。我们现在有点转不回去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们遇到另一船也踩 paddle boat 的人，然后他刚刚差点撞我们，然后他们也很紧张。所以呢，其实踩 paddle boat 会有点紧张，因为你要照顾到会不会撞到大船，然后要尽量维持在路的右边。然后呢，你还要防止撞到停在路旁边的船屋，所以可能搭威尼斯的贡多拉还是比较 chill 一点。我们先要来吃这家店，它是有很有名的苹果派，来吃吃看。现在排队的人潮太多了，所以我们决定来到旁边的队伍，然后可以直接点外带。苹果派本人外带就是会比较不漂亮一点，内用的话就会有个盘子，然后奶油就会洒在上面。我觉得这个苹果派的蛋糕体是从来都没有吃过，就是外面非常酥，然后里面很绵密，就是很像皮很酥脆版的棒蛋糕，但又没有棒蛋糕那么湿，反正就真的很难比拟，就是非常好吃。可是我觉得，因为它的肉桂味其实也还是蛮重的，所以如果本身不爱苹果派的话，应该还是会觉得这甜点很可怕。然后我本身是偏有点怕肉桂味的人，我会觉得蛋糕体很赞，然后内馅肉桂味太重，有点无法接受。
所以我觉得完全不爱苹果派，然后怕肉桂味的人就完全可以 pass。我们现在要来吃这家，它有名的是这种蜂蜜煎饼。这间店是有内用区域的，很可爱。来试试这个哈尼薄饼。像饼干那种口感，然后里面加蜂蜜，这个很好吃哎。叮叮车。我们接着要来吃这家，是我们随意经过，然后看到非常多人在排队，但好像还没有看过部落客介绍，所以我们决定来吃吃看。点了一个炸龙虾丸。里面就是龙虾沙拉的酱，外面很酥，而且很烫。现在我们要准备在试试看这家路过发现很多人在吃的薯条店。哦，好像我觉得我比较爱这家的薯条，它的薯条味道本身就很有味道，感觉是有撒过盐巴，然后本身也很有味道。然后我觉得它的薯条也比较脆，然后我觉得绵密适中比较刚好，很像粗版的麦当劳薯条的味道。然后搭配这个酱，大圣尿尿小童那家，这个真的超好吃。我们来到了阿姆斯特丹中央车站前面，这边不知道为什么有种威尼斯的感觉。Did you enjoy? Yes. 今天住的房间，快速开箱，一个简单的大床，配一个超巨大的落地窗，我有一台咖啡机跟巨大电视，小衣柜，浴室干湿分离，这边是厕所，还蛮干净的，对面就是浴室，也是小小的，但很干净。这间有冷气。我们接着要来吃荷兰的小松饼，这间也是很有名的店。我们点了一个苹果汁，看起来很好喝。好好喝哦！很好喝。再点一杯。我们点了2个小松饼，这个是经典原味的。这个是蜂蜜坚果跟奶油的，看起来都很好吃。好扎实哦，非常扎实，蛋味很香。哈尼坚果，好好吃哦，还加上蜂蜜。这个糖粉非常好吃。我们现在来这家超多人排队的煎饼，我选了棉花糖口味的 Store Waffles， 它也要花了我3欧元。等下试试看好不好吃。在卖 waffles 的隔壁也有一间他们出的咖啡厅，所以想要坐着吃的话，其实也可以直接来这个咖啡厅。我们现在要来吃这家的炸鳕鱼，这间也是一个会排队的小店。我们炸鳕鱼拿到了，它只能选200克，好酥哦，哇酥那个。而且很烫，好吃，但有一点点咸，我觉得有一点咸。这间是评论数很高的一间薯条店，排超长，看不到尽头。
但我们今天应该没有要吃，因为我们吃太多薯条，而且我们听路人在吃的声音，没有烤的声音。但我们昨天吃的那家，就是一经过旁边的路人，然后就会直接听到他们吃薯条那个酥脆声音，所以我们决定 pass。我们来到库肯霍夫花园了。我们是搭乘公共运输工具来，然后直接是买他的库肯霍夫的门票，搭他们的接驳巴士。然后我们就是从阿姆斯特丹的 RAI， 然后直接搭车，然后25分钟就可以来到这里。然后我们的票价大概是36欧元。然后库肯霍夫花园是世界上最大的花园，占地33公顷。它的开放时间其实蛮短的，是大概是从3月底到5月初才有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很珍惜的把握这个机会，然后来逛逛这个世界上最大的花园。决定来买花园里的这个 Stroop Waffles 来吃，是热的，而且不会很黏牙，但有一点点肉桂味。我们晚餐决定来吃拉面，结果发现他排超级多人。刚刚因为店员帮我们带错位置，所以他就请我们喝饮料，所以我们就点了一个 Ice Tea 跟麒麟。我点了豚骨拉面，来吃吃看，看起来非常好吃。哦，是细面哦。哦，肉很好吃。肉不错，好吧。肉非常好吃。不知道是不是留学加持，觉得好好吃哦。我觉得有点吃到像内湖六丁目拉面的味道，有种吃到小时候拉面的味道的感觉。我刚刚甚至把所有的汤都喝光光，好吃。最后一天早上，我们决定来逛乌特勒支的市集。Been to LA, so I'll stay home and write these songs, pretend I'll make it someday. My friends are getting married, they're all in sad. 这间店有卖雪花冰，还有蛋饼，还有黑松沙司。哇，看起来很不错哎，非常还原。来荷兰吃3.8欧的蛋饼，好好吃哦！是粉浆蛋饼，推荐所有想家的留学生来。这怎么会这么好吃？1秒回到家里。早上可以吃蛋饼，超爽。选了一个专门在卖咖啡的街边店，想说喝喝看他们的 cappuccino， 看好不好喝。我觉得这次来荷兰喝到的咖啡都不会很累，这家也蛮推荐，大家路过可以买。Hello， 我们在路上随机选了一家，因为看到超多人在排队，所以我们想来吃吃看。点了一个蘑菇披萨。哦，好好吃哦！饼皮跟酱都很好吃，感觉我们刚吃了一个荷兰人乌特勒支的铜板美食。刚刚那一片披萨只要2.5欧，然后它有些汉堡的话只需要4欧还5欧，很便宜，很多人排队，而且蛮好吃的。我觉得它的饼皮，披萨饼皮有一点点必胜客的味道，推荐。荷兰的麦当劳，
也有甜辣酱。然后我觉得它的鸡块的外皮比较不酥。我们这次来荷兰行的目的其实是想要暴吃小松饼的，但我们发现乌特勒支竟然找不到任何一家有卖小松饼，好像有看到一家餐车啦，但今天也没找到。然后我们原本以为荷兰小松饼应该跟台湾的珍珠奶茶一样，就是到处都是，但我们发现可能更像是台南的鳝鱼意面。因为我们在阿姆斯特丹其实看到蛮多小松饼店，但是在乌特勒支完全没有，所以可能就有点像是想要在台北吃鳝鱼意面一样，就是吃不到。所以这是我们这次的 learning。原来荷兰小松饼不是整个荷兰都吃，也不是所有人都吃。我要来分享入住青年旅馆的心得，我发现跟我想的有点不一样。第一是我原本以为青年旅馆会很吵，然后会有一些公共区域可以聊天、认识别人，但我发现这个青年旅馆非常非常安静，而且大家都会用气音说话。然后呢，第二个是我原本以为青年旅馆的共用卫浴会很脏，就是到处都湿湿的之类的，但我发现虽然这个是没有全满，但其实应该有90%满，但好像洗澡的人很少。或是我是比较早洗澡的人，属于比较早洗澡的人，所以好像都可以用到全新干净的浴室，所以呢就觉得好像比想象中好蛮多，而且厕所也都很干净。然后我原本以为床会很难睡，会睡不着之类的，然后就这2天整个都睡超熟，而且是完全没有做梦的那种，所以就超早都睡，然后呢醒来的时候还会想要继续睡那种，就觉得这个青年旅馆体验推荐。